枪杀、爆炸和毁约。就在昨天，因为征兵引发的第一枪杀案发生，25岁的俄罗斯男子路斯塔姆·齐宁，因为他的好朋友被强迫征兵而无比愤怒。他告诉母亲，想要去征兵中心做一个志愿者，然后就来到伊尔库斯克州乌斯季伊利姆斯克市的兵役局。当他走进兵役局局长耶里塞耶夫的办公室后，一边大喊谁也不用打仗，大家都回家吧，一边掏出自己的锯短了枪管的猎枪，对局长开了6枪。局长送到医院后不治身亡。今天早上，伏尔加格勒军队登记和入伍办公室大楼遭到蓄意的纵火烧毁。据当地媒体称，反对动员令的暴力分子还持有50公斤的 TNT 炸药。当地的很多机构和公共场所现在都在紧急排查可疑的爆炸物。昨天，俄罗斯联邦达吉斯坦共和国发生大规模抵制动员的抗议暴动。在之前6个月的战争中，俄罗斯将大量的边疆地区少数民族送上了前线，伤亡惨重。这其中，尤其以达吉斯坦和布利亚特人阵亡比例最大。达吉斯坦发生这种抵制性的暴动并不奇怪，而蒙古也在前天宣布开放边境，允许布利亚特人进入国境，以逃避征兵。今天，乌克兰总参谋部的消息称，在扎波罗热州的俄罗斯士兵已经都收到了最新的命令，就是废除了服役合同里面关于期限的相关规定。也就是说，他们已经不能按照当初的约定回国了。具体什么时候才能退出战场，要是未来的具体情况而定。这4件事情对俄罗斯来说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征兆。今天是9月26日，距离普京总统发布动员令已经过去6天了。到底俄罗斯国内对于征兵的态度怎么样？不同的媒体自媒体都有不同的解读。有的说俄罗斯国内民众踊跃参军，有的说俄罗斯国内反战风潮，当然也有普通的俄罗斯老百姓感到恐慌和无措。在我看来，这些情况很可能都是真的，而且我相信俄罗斯是肯定能够完成不管是30万还是100万的征兵的，而且会迅速高效的完成。但是动员的结果绝不应该是将一队一队的尸体送上前线，而是要形成真正的战斗力。所以我们重点观察的方向是动员令是否能够帮助俄罗斯在战场上扭转败局。今天咱们尝试着换一种角度，抛开立场，单从军事上看看俄军怎样才有可能避免失败。到底在过去6个月里，造成俄军越打越拉胯的是哪些问题呢？或者说，现在俄乌战场上的俄军到底存在哪些明显的短板呢？我认为有4大短板。首先，在军事组织上，后勤补给是最大的问题。在开战之初，基辅战役中，俄军的几个集团军没有拿下来守卫基辅的几个旅的乌军，显然说不过去。重点就是糟糕的后勤，使得大多数坦克根本就停在了路上。俄军的解决办法就是缩短补给线，在第2阶段专打顿巴斯，这里背靠卢顿2州的俄战区，所以不存在补给线的问题。于是海马斯上场了。如果俄军不能有效解决海马斯的问题，这个仗始终都处于被动挨打的局面。其次，在部队状态上，俄军的士气低落，始终贯穿了这6个月。士气不高，最基本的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而战。再卑微渺小的人，要让他卖命，也需要一个理由，对吧？保家卫国对俄军不成为理由，但别忘了重赏之下必有勇夫这句古话。别说没能力，有一个传说，在伊拉克战争中，美军用5万美元就可以买通一个伊拉克的师长，但在巴格达缴获的萨达姆斯产，光美金现钞就高达12亿。宁与外贼，不与家奴，这句中国古话可以借鉴。士气不高就意味着这个部队的战斗很难有持久性，用大白话来说就是不耐打。第三，在战场态势上，我们之前聊过，从乌军提出赫尔松反攻开始，俄军就逐渐进入了防御状态，实际上失去了战场主动权，只能跟着乌军的节奏来走。摆脱被动并不是打几个战斗级别的漂亮仗就能行的，你必须具备开辟新战场的能力，比如重新进攻基辅，比如在西部的利沃夫一线形成战场，最起码要能够在距离赫尔松最近的尼古拉耶夫取得突破。第四，在战争资源上，
由于西方制裁而带来的军事物料短缺，使得俄罗斯的军工复合体普遍处于产能不足的状况，也就是造血的功能不足。这方面失败最典型的案例就是日本。在太平洋战争的后期，日本的战斗机生产已经根本无法满足前线需求。进入1945年，日军的航空母舰最终只能当成运输船来用。这个仗怎么打？上面4个短板都是我们这些纸上谈兵的吃瓜群众能看出来的，哪怕只是头疼医头，脚疼医脚，也只有改善这4个短板，动员更多的士兵才能形成战斗力，不然就有可能起到反作用。也就是说，普京总统的总动员到底是憋出来的大招，还是某一根稻草，现在还很难说。由俄罗斯操控的乌克兰东部和南部4州入俄公投已经开始，后天整个公投将结束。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有消息称，普京将于9月30日对外公布公投的结果。具体的公投过程以及这里面的很多细节咱们就不说了，毕竟大家都看了很多这方面的报道。咱们今天聊聊公投给俄罗斯带来的一些麻烦事。在俄罗斯方面看来，公投是这么一个逻辑：如果乌克兰4州成功完成加入俄罗斯的公投，如果俄罗斯接受，那就意味着这4个州的领土立刻成为俄罗斯的领土，不管是新领土还是旧领土，比如克里米亚和俄罗斯本土都没有区别，都是自己的领土。既然是俄罗斯联邦的合法领土，那么就当然合法的受到俄罗斯的维护以及保护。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乌克兰或者别的什么人要攻击俄罗斯领土，那么动用一切武力来保护自己的领土，主要是核武器，就有了合法性。简化一下，公投的目的就是要拥有合法性，对吧？那么这个合法性到底有什么意义呢？难道没有合法性就不能扔大家伙了吗？所谓这个合法性，就是要让大家都认为俄罗斯扔大家伙扔的有道理。这样问题来了，乌克兰也好，北约也好，还有很多国家也好，本来就不承认这个公投的合法性，那么因此扔大家伙的合法性也就根本无从谈起了，对吗？是的，这个合法性和他们无关，这个合法性是俄罗斯向国内民众要的。也就是说，只要俄罗斯国内能够认可这个合法性，那么公投就有意义了。在现在这个情况下，老杨认为俄罗斯是可以达到目的的，毕竟让自己家人觉得自己在外面打架是有道理的，要比让外人觉得有道理要容易1000倍。只要不停的话痨，我们都是自己人，自己人要帮自己人，就可以做到。好，到现在为止，公投这件事情和乌克兰、西方各国基本没啥影响，他们本来就不会承认，而对于俄罗斯国内却能起到立竿见影的效果。至此，公投的意义很大，但是解决了国内合法性，却带来了外部的麻烦，而且是大麻烦。麻烦之一，就是本来就很少的愿意支持俄罗斯或者部分理解同情俄罗斯的国家，要渐行渐远了。第一个就是塞尔维亚。塞尔维亚一直是亲俄的，但是现在变了。据塞尔维亚 N1 电视台报道，塞尔维亚外长塞拉科维奇 Nikola Selakovic 25日主持记者会时表示，根据联合国宪章和国际公法的原则和规范，塞尔维亚不能接受乌克兰地区的公投结果。他强调，承认这些被俄罗斯支持的公投完全违背了我们民族和国家的利益，违背领土和主权完整，他们是神圣不可侵犯的。塞尔维亚为什么如此表态呢？很简单，他们直接面对的就是曾经自己领土的一部分科索沃公投独立了，塞尔维亚是绝不可能接受这件事情的。第二个显然就是中国，这个不多说了，不懂的永远也懂不了，但还是忍不住说两句。俄粉们信誓旦旦支持俄罗斯是为了国家利益，终点之一就是弯弯，但现在俄罗斯却开了一个大玩笑，通过自己的骚操作直接影响到了对面的弯弯。不知道俄粉作何选择，反正是真粉红还是假粉红，立刻就会见分晓了。一旦俄罗斯强制公投这件事成功，就会形成一个国际惯例，最起码是一个先例，就是一个主权独立被各国承认的国家，
它的一部分可以被刺刀下的强制公投，来成为另一个国家的领土。这件事情如果不被制止，这个世界立即就会大乱。咱们不用数了，闭着眼睛都能说出几个新的冲突地区来。也就是说，本来可能的俄罗斯朋友，也有些要渐行渐远了。这是大麻烦之一。大麻烦之二就是，虽然西方国家对你是不是公投没有什么兴趣，但是对你接下来是不是扔大家伙，那是极其有兴趣的。美国白宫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9月25日称，俄罗斯核威胁是必须极其严肃对待的问题。他说，如果俄罗斯在乌克兰使用核武器，美国将做出强有力的回应。我们已经在非常高的级别直接并私下向克里姆林宫传达，任何使用核武器的行为都将给俄罗斯带来灾难性后果。美国和我们的盟友将做出果断回应。作为一个原则问题，我们在公开场合同样明确表示，如果俄罗斯使用核武器，美国将做出果断回应。我们将继续支持乌克兰捍卫国家和民主的努力。沙利文所称的非常高的级别到底是什么级别？在美方来说，沙利文以上的级别都是非常高的，但是在俄罗斯的决策机制里面，能够直接达到非常高的有决策能力的级别，实际上只有一个人，就是普京总统。那么对应的美国方面应该是谁？互联网上的一条没有证实的消息，这次通话的底线是美国、英国及法国盟友24小时严密监控俄核活动。俄罗斯只要敢于动用任何战术或战略核武器，美英法3个核大国必然实施快速猛烈的核反击和常规反击。若造成重大人员伤亡，北约军队将毫不犹豫进入俄罗斯，彻底解除俄核武装和常规武装。如果这个信息属实，那么这就是美方有史以来第一次为北约部队直接下场参战设定了条件。请注意，不是进入乌克兰战场，而是进入俄罗斯，解除核武装和所有的常规武装。北约在准备要下场了。